你有没有发现年纪越大好像越容易喘？喘确实有可能和年龄有关，但不应该全部都是老化的关系，因为呼吸变喘的背后也有可能是疾病造成的影响。走快一点会喘，爬楼梯会喘，觉得体力好像变得越来越差了。那假设你今天有抽烟的话，更需要注意我们所说的肺阻塞的问题，全名是慢性阻塞性肺病，英文简称 COPD。老化的过程确实会让肺部的弹性下降，呼吸时的胸廓活动度减少，让活动时变得比较容易喘。但肺阻塞它不是，它是一种小气道慢性的发炎，造成气道的管腔变窄，所以你在吐气的时候气流会受限。患者常常会有一种明明有在呼吸，却觉得吸不到气的感觉。那呼吸不易就会造成活动的能力下降。常见的症状还有包含慢性的咳嗽，长期有痰液的产生。我们所说的老化，它其实是一个非常缓慢的过程，但慢性阻塞性的肺病，它的变化可以是非常快速的。来到诊间的病人常常会跟我们说的是，我常常在咳嗽，而且都会有痰，可是这1-2个礼拜却觉得活动变得比较容易喘。我们会安排肺功能的检查，来确认是否存在着不可逆的气流阻塞。这是我们评估气管状态以及区分不同气道疾病的重要工具。治疗上则分成3个核心。第一个当然是减少风险的因子，假设你有抽烟的话，我们就会安排您戒烟，以及避免有害的气体暴露。第二的是使用支气管扩张剂，打开你的气道，减低气道的阻力，改善症状。第3就是肺复原的训练，可以提升我们的呼吸效率以及活动的耐受度，改善生活的品质。最后提醒大家，如果喘的程度已经影响你的日常生活活动的能力有明显下降的感觉，就不应该只是当成正常的老化，建议及早到医院就诊，接受我们专业的评估。